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狗。最近我不是一直被老六遛了吗？都快气出心脏病了，所以我也来当老六。直接来到地铁口，我好像不该带这把 M4 皮肤。等了1个世纪，终于来人了。这4级甲上面有快板，上面有2队在干架。我靠，两个在炸！快点！我操！里面有2个啊！他跳下去了，牛逼啊！ Marked a location. 红光哎！对，然后因为黄标跟上电，靠背赚80、70万。再来一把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! 真香！脚步声。这还好，什么都没掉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。